色那样模糊，大地也笼上夜雾。只要你穿了，你做了，你现在怎么做了？也就是说，你从出生的那个时候，你就开始在做，为这个在做准备。你到底什么时候发的病不重要。这个事儿不存在社会环境，在任何社会环境下得癌症都会死人的。你一般人认为 gay 就是一种性别了不地了，一种性别，其实它层面太多了，完全不是一回事儿。有人是认同自己是女人的，我只是觉得我自己有很强的女人心态，但是在生理上，我觉得。我可不想让自己那个每个月花花不由自主的流着大血，太不划算了，完全不能控制自己的行为。我虽然不会那么做，但是我理解，就是因为他们是跟我不同的，都是给，但是，就像都是癌哈，一个是直肠癌，一个是乳腺癌，它不是一回事儿。我就是觉得我想这样，我就这样了，而是这样很容易欺骗别人，很容易满足自己。而且我也不觉得什么东西是男性化的、女性化的，在我眼里，我只是把我喜欢的东西，我觉得那个，好看的东西配到自己身上去了。为什么不呢？如果说那个每个女人都那个喜欢那个闪闪发光的大钻石，为什么还有那么多男的也戴呀？只不过戴手上呢，没有人知道它到底是钻石还是破玻璃，也花花闪，也够的个儿。我要不穿上一个20公分的大板凳的话，我怎么拍活住人呢？人说这是一矬子，然后动不动就有人说亲爱的，我太喜欢你这条裙子。我说谢谢，如果您没有2米的身高，就不用考虑这款式了。你想，我这么大的头，我要不用一个巨大的发套把我这脸比小了的话怎么办呀？我有了那么大的一个发套的话，我不把自己垫高了怎么办呢？其实我也不是以丑为美，但是怎么说，我的那个化妆风格在那个主流的审美观里头，它也不是一个美的。但是对于我来说，它过瘾了，它够邪恶，够让你觉得恶心，起码让我自己觉得够恶心。画一个朝下的八字眉，够丧气，真他妈丧。就是您想看吧，就这个。你说你想上我楼台，我问你多少钱买，花朵儿开满了花瓣，腰子常在，谁有钱买爱无阻碍，没钱的人儿休要想财。做好这种准备，但是就像我偶尔会把头套，就是头套掉下来了，然后我会捡起头套来说，一个一个的拿出来，哦，里头有一条裤衩儿，在哪儿还有一个乳罩，不是常常都掉，但是一旦掉下来，你不能让它里头是个空的，太没意思了。
就是时刻做好掉下来的准备，不掉下来就算了，掉下来更有趣。但后来真的发生了一次，我如愿了，大家报了之后，我又诚心的让它掉下来一两次之后，我就觉得不好玩了，因为那是刻意的。就是你可以刻意准备好，但是发生的时候一定是连你自己也不知道的，那才有趣。最后有口难开，我们用眉梢传爱，你若真心想求爱，就要乖乖的受我等待。他说他想上我楼台，我问你多少钱买。那天我上台，我清楚地看见那个台口，因为黑不隆咚的一东西，就跟这个巧乐兹似的，比这小点儿。我说什么东西啊？我心想别真绊着我哈，穿着大高跟鞋。我走过去，然后小心的蹲下来，我摸了半天，我说这什么东西，形状诡异。我拿起来，灯光还特昏暗，你知道吗？找一光影仔细一看，哦，原来是一个禽类的脖子。楼上就有人喊，就有人是鸭脖子。越是混乱的人，就是看得懂的人才觉得越乱边上啊，他觉得越凄美，你明白吗？就觉得太蔫儿了他，你知道吗？就是那边那么乱，然后他在那继续的流着那一英寸宽三英寸长的眼泪，然后继续着他自己的世界，太好看了。另外一个呢，就是即便没有这样的人，就是没有这样的观众，我自己会有这样的看法，我自己会觉得这么混乱的里头，我自己的灵魂会跳出来，然后看着我自己在那儿，这就是啊，这就是人间，这就是比浪达的人间。从一个起码也要装雅亭的地方混聚到一个飘满着饭味儿的地方。哦，我非常感谢各位没有在我在台上演唱的时候，你们点了一个黑胶牛柳或者铁板什么东西从我面前刺啦刺啦的断过去，我谢谢你们。寒夜的街灯照耀着我心神，寒夜的街灯照耀着我们黑暗的街。大
从来都不排练，这样才有趣。因为没有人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好像我开始慢慢的渐入佳境。